詩篇第6篇，耶和華我求你不要在怒中責備我，也不要在烈怒中懲罰我。耶和華我求你可憐我，因為我軟弱。耶和華我求你醫治我，因為我的骨頭發顫，我心也大大的驚惶。耶和華你要到幾時才救我呢？耶和華求你轉回搭救我，因你的慈愛拯救我。因為在死地無人紀念你，在陰間有誰稱謝你？我因唉哼而困乏，我每夜流淚，把床榻漂起，把褥子濕透。我因憂愁眼睛乾癟，又因我一切的敵人眼睛昏花。你們一切作孽的人，離開我吧，因為耶和華聽了我哀哭的聲音。耶和華聽了我的懇求，耶和華必收納我的禱告，我的一切仇敵都必羞愧，大大驚惶，他們必要退後，忽然羞愧。